当地的三岛市。这里呢是以河水以河道为名的都市哦，的城市哦。那为什么这些河是怎么来的呢？这些河就是从富士山上面的山头。那你看富士山的山头上面那白白的那一片片的雪融化而成，然后流下来。所以可想而知，你现在放进去，不要看我们这样子。欢迎加卡哇伊，嗨，我们又回来了。